看一下吧。我是真觉得啊，就这套阵容掏出来，就完全对秒牌没有做任何的研究。他去年的破轮打得有多好，是真的没看是吗？这张地图，这阵容，你给他破轮打，东玄辛辛苦苦打出来的四抓，感觉直接。那再滚到一层四也对吧，一波节奏就没了。还行吧，这边三岁那就真的只能看操作了，就你只有在操作上面硬压压到带的是三飞轮，他们天赋上面三飞轮倒是有在防破轮，但是阵容没防，天赋上面防，我还是有点不太理解呀。闪现快好了，这边夹子，夹子没丢好，没丢好，没丢好，这波夹子没丢好，有点可惜啊。夹子丢好，当时这个身位好像也不一定。闪直接交，什么不敢交？住了吧，飞龙。哎，多一掉了。夹子也躲掉。对，完。那这波密码机队友是直接再破亿的，因为律师这里扛的压是很重的。没错。再再玩。还有个跳板，我。那个闪现被预判到，意图太明显了。是。而且三岁这个飞轮是教的真好，对，这个板子还能玩呢，再等个夹，再等个夹，封住，然后那能击倒了。哇，一分四十秒的击倒，但是要注意啊，这个击倒它也不代表着说秒牌就完全没机会了，只是前期本身它一分出头完成的击倒呢，它是优势。现在的话呢，就是一个小裂啊，小裂，跳板先处理掉。没有化险为夷，也能够去卡血救。对，主要是我早点上。这种闪现，为什么我说直接闪没问题呢？就是因为它的主动权是掌握在监管者手上面的，一般来说人类反应除非是预判，要不然反应不到。就再来以后直接在独栋破亿，律师尽可能的带走。三岁吃减速翻，哎，有了这一刀，这是牵制不动了。三台半二挂佣兵一个搏命，想要保活这个律师，不是特别的容易啊，不是特别的容易。破轮这边呢，应该是起轮形态直接往外去逼救，要将的救人救的再好，也不太能出得了四人开门战。所以这个局势应该是三人开门战，求生者保平争胜。会躲啊，石小妖，即使你开着一阶，我也利用极限的距离给你躲开这个横刺。是的，一滚蹭一下，切形态。打一刀逼你就，这边好像换了个道具过来，换道具，换道具，还要把护臂针对刀，哇塞！秒牌看到这个道具了，哎，三岁还把这个道具给捡了。交出来的话或许好。对，飞轮过去，然后极限再把这护腕捡出来，但捡出来好像那个地方没有。哎，这就不太该了呀！给了一刀到二阶，那这样的话秒牌这边想要砸头吗？这个偷偷过来，这个是板外千人，现在不太会给这样的机会的。监管的必备修养，就是无论现在的话，求生者做的很好的一点就是立马重新外面再起一台机子，两边修。那即便是你真的秒了一边的人，也管不住机子。哎，这把我说的是没有错的，这把朱雀如果被破轮四抓啊，真的切。就哎呦，切市场了，好赌啊！提前是有新开的，对，就真的这个 BP 要是被大锅的，打状态了，得这波过去必须把雷格斯秒在遗产，不然这个市场其实就没什么。但是很可惜，就秒拍那个闪现没打到人啊。但是不好秒啊，那个位置。他这个市场切的怎么说呢？有点堵，有点堵。他是没有看到那边新起的机子吗？你只能管一头。你看，这个就是相较于前面最大的不一样的。朱雀有飞轮的，分配最后哎，分配的特别好，几乎是两个对角线。有飞轮，悲观。我觉得朱雀甚至在谈一个开门战，三人三三好。对。不交，反正我机子够。有这个封窗底牌的情况下的话，知道你没有挽留了吧？佣兵也把这个护腕捡回来了，反正开门战能顶很大的压力，就看自闭。佣兵护臂也有了，心理的话，开门战直接起轮形态压机救人，秒牌保平应该是他想保平应该是没什么问题的，这个三十三跑是不太现实的，但是要多抓，主要这个失常。飞轮都是好的。
反正你失潮对吧，你技能也拖不出什么东西来，我这边慢慢等。但是在等什么呢？这样一直滚着自闭也没什么办法是吧，下来还是要吃一次的，这样扯下去能扯个10分钟我感觉。对啊，就直接给他开个尖刺给佣兵上一手、上一手刺，沟通一下，等这个长刺没了可以救了，可以救了。哎，再救下来长刺那个没好，吸血。但是 boss 好了，飞轮直接悲观，想要夹佣兵吗？有点犹豫啊，佣兵压不了起身。是，悲观爆。他现在如果拿一刀，我看看。他救悲观，佣兵这边倒地啊，对啊，然后等你机子亮追佣兵啊。佣兵过半。你总不能等佣兵倒了然后哦再回头打，那佣兵点门一样的，我觉得这个好像他在最后没有想得特别清楚啊。是的，但是还有板打架主骗他翻回头夹，翻了以后回去吃夹，然后极限一刀，有没有？没打中，那那弹刀了。地窖是在甲门半场的，这个夹子在中场，在中场走应该是走不了吧？啊、这移情了，移情了，有点急。齐天天，那可以移，可以移情，可以考虑直接在这移。这边已经给移情的哨子了，是移的外。移了给佣兵，怎么的？佣兵过来点这边的门吗？不可能吧？想搏一搏吗？直接冲，悲观还没好，飞轮也没在。中场的地窖不太好走。平了，平了，平了。只要在。这一波平呢，我觉得说实话三岁还是立了一个比较大的功的。哎，开伞有点极限，哎能不能打打，哎达到了，好的，就三岁前期的牵制确实做得非常好啊。平局，但这个平局其实朱雀的求人者是目的达到了，完全 OK 的，对，